好，可以看到就在国一南下往士林社子岛的方向，远方建筑是冒出了大量的黑色浓烟，随着风势呢还不断的飘散，然后附近民众也有看到这个大火是不断的窜出，而这起火警就发生在今天下午1:14左右，起火的是台北市延平北路上的一处草坪，原本只是草坪起火而已，结果火势是一路延烧到了工厂，并持续的扩大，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工厂内呢，他们是放了大量的甲醇以及酒精，全都是助燃物，最后甚至是全面的燃烧。而消防获报后，紧急派出20辆的消防车以及79名的消防员，还有3辆车这个救护车呢待命当中，到场立刻拉水线是进入灌救。而初步了解，还好工厂里面是没有人的，所以没有任何伤亡。但因为火势比较大，附近的道路跟民宅可能都会受到一点影响，还请民众多加注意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